飞机师怎么还没回来？他还在问那块布，非说要帮你打赢赌，好喝上3日的酒。哎，来了，你那儿怎么样？我今日见了2个人，他们分别遇见了一个老翁和一个老妇人。可惜的是，他们都没太看清可疑者的脸。不过没关系，老旗长说还有2个人，明日会带给我见。你呢？为何不向本督察禀报案情的进展？一无所获。就这么简单？也太应付了事了吧！我本来有了线索，惠娘母亲说她犯了头病，去众生堂扎针，可众生堂的行医日志中并没有记载。不过，那个翟郎中和他的伙计都有点奇怪。行医日志就在钱塘吗？带我去看看。跟我来。冬至前1日的日志是后来写的，至少比冬至当日写的晚。裴小姐确定？我3岁就会看墨色，这瞒不了我。我说，那个惠娘来过，行医日志后来被主人给改了，之前隐瞒是觉得丢人。惠娘是几个月前开始在我这里治头病的，每隔3日来扎一次针灸，冬至前的那日来了。今日病人多，前面还排了3、4个，你恐怕需多等一会儿。我头疼的厉害，这再等啊，命都当给你了。看什么？该打，还不赶紧到里面照料着！要不，还跟上次一样，后园药库，我把里面的针出了，再给后面的扎上，就过去。月亮门没锁，这是药库的钥匙。以前你多次带她到后园药库，是我被她的美色所迷惑，我有错。那日呢？那日我确实……惠娘，我来了。惠娘，惠娘。当时我琢磨，他一定是发现了大坟吓跑了，还想着下回来的时候告诉他嘴严点儿，替我保守秘密。可很快就听说光照寺发现了尸包，有人说是惠娘被碎了尸。我怕遭嫌疑，又怕被别人知道我和他丢人，所以就把行医日志给改了。但那时藏在阁楼上的恶人梁三起早已被卢县尉发现死了。惠娘应该不是在众生堂出的事，也许是跑出去之后。那日翟郎中去后园去了多久？不一会儿便回来了。我正要给病人出针，师傅回来后便亲自出的。那晚上呢？翟郎中是否按时回家？回了，回家用完饭，我还给主人洗脚来着。
你闻出来了没有啊？去！老费，好你个罗凌风，竟敢戏耍于我！那布上有8种药的味道，且都是猛药，谁敢把那8种药材混在一起泡酒喝？说，那到底是什么布？包裹碎尸的布片。碎尸？哎，老费，也不是什么好东西。 8种药材不能混在一起泡酒，但各自的功效多是行气、祛风、活血的，治头病倒是管用，但是也没人把它们混在一起同时用啊，除非是那孟老怪，他敢。你说的是孟东老？对啊，是又怎么样？你不是说他早就死了吗？陆凌风啊，陆凌风，你为什么要选这个地方住呢？阴气太重。我看你是在鬼市待久了，看哪儿阴气都重。我那不一样，我在鬼市待着舒服，这个地方，我一进院儿我就心惊肉跳。哎，走，跟我找地方喝酒去，我宁可喝醉了躺在大街上。走啊！回身，上步，抬腿。喜君小姐，季氏公昨夜没回来，死活不肯回来，我只好把她安排到县县，先住1晚。那他有没有说与孟东老的关系？没有，也是死活不肯说。真没想到，季氏公在南州的局县竟然还有老相识，只可惜人已经故去了。不然，我们可以打听打听，他年轻的时候是什么样子。哎，老费，你醒了啊？昨夜你喝了那么多酒，我以为此时你肯定鼾声如雷呢。陆凌风，你能不能告诉我孟东老的坟在哪里啊？我好去拜祭拜祭。要不他老给我托梦，这吓得也不敢睡觉啊。那可不行。你还没有告诉我，你和他是什么关系呢？好，我告诉你，他是我师兄，行了吧？若是没来这局县也就罢了，既来了，还进了他的众生堂，这再不给他上个坟，好像有点说不过去吧？老费啊，这孟东老，他埋得可远了，好几10里山路呢。要不，等我们探破了碎尸案，再带你去。哎呀，不行，就这么定了，薛还识大体。老费，碎尸案我可和县令定下了7日之约，你也不想看我丢了官职吧？不是，哎呀，我又不要你们带我去，我自己去就行了，只要告诉我他埋在哪儿。局县西北40里外的寿山，孟东老是当地名医，你去那儿打听打听，没人不知道。好。好你个薛还，编瞎话张嘴就来啊！那我把他追回来，实情相告。不可，喜君小姐就住在众生堂，要是让她知道坟就建在阁楼中，她肯定会被吓着的。
卢县尉，你们回来的正好，我正要找你们呢。怎么了？裴小姐乃奇人也，她画出来了。难道凶犯竟有这么多帮凶？开始我也觉得是这样，可是我把这4张画放在一起，发现有很多共同之处。比如兽有楼锅。你怎么知道？师傅又找到几个曾见过可疑人的，他怀疑是同一个人，扮成了不同的样子，将4个尸包分别放在了4个寺院里面。我跟卢县尉想的一样，故将4人描绘的合在一起，选共同点，又画了1张。这个人有些面熟，我好像见过。我也觉得似曾相识。哎呀，就是想不起来了。畜生！给我站住！连孟老怪的坟都不知道在哪儿，我替他教训你这个不孝的外甥！老费，你打我干什么啊？打你？我打的就是你这个小混蛋！害我白跑了几10里山路，我腿都快走断了，我还得打你！哎，别打了，老费，是我的意思。你的意思？请无聊。老费，太不像话了！我知道，你先消消气，喝口水。我喝酒。哎，怎么了，老费？细君，这是你画的？是啊。你怎么知道我思念师兄心切，你就帮我把他的样子画出来了？你说什么？你说这画上之人是孟东老？没错，虽然几10年不见，但是孟老怪要是活到今天，肯定就是长得这个样子。哦，我想起来了，刚才觉得面熟，原来就像孟老郎中啊。对，那日抓住歹人后，我也进过阁楼，这与坟后的画像十分相像。坟？孟老怪的坟在哪儿？师兄，原来你竟葬在这里，难怪会给我托梦呢。师弟费英俊，拜上。师傅，好你个孟东老，你个孟老怪，你个孟老怪，你个孟老怪！老费，他就是个混账，他竟然让师傅给他守灵。这是药王孙思邈的雕像。正是恩师。你是孙思邈的弟子？那还有假？师傅生前收了13个徒弟。我别号费13，可不是什么家族排行13，是我们师兄弟之间的排行。他原名不叫孟东老，而叫孟东晓。因为他少年白头，所以师兄弟们都戏称他东老。他索性把名字给改了，可是我只管他叫孟老怪，因为他确实是个怪才，甚至都有点邪性。怎么个邪性法？当时师傅寻百药，这个孟东老专门负责捉蝎子和大蜈蚣。说来也奇怪，那些个毒物，只要一见到他，就吓得一动不动。他特立独行，不喜与人言谈，所以人缘很差。只有我这个最小的师弟，
跟他走得稍微亲近一点。这孟东老回到这穷乡僻壤的局县，也算是不得志吧？他不回局县能怎么样？他是被驱逐出师门的。这又是为何？他做的那些事儿，触怒了师父。什么事？他是我师兄，不说也罢。你必须说，此事关系重大。为了了解人体经络，他盗墓取尸，这事儿在历朝历代都是重罪。师父没有把他交到官府，这就已经算是格外施恩了。因为是我告诉师父的，这事儿他记了我的仇，所以我就想着在有生之年能够见着他，当面把这事儿说开了。可谁曾想，他早死了。太阳猫。对，别看这老小子平时心神冷酷，可唯独对猫，他是极为呵护。你们有没有注意到，刚才坟旁边有几只猫，都是什么颜色？有一只黑的，好像还有一只黄色的。一只黄白相间，一只纯白的。验尸的时候发现了5根猫毛，3黄1黑1白。此地确实阴气很重，不得住人。你等，搬回县谢许住。为什么？我不怕。赶紧收拾东西搬走。雪华，跟着你家小姐，要寸步不离。是。师傅，小姐给您送饭来了。你不让我们住在这儿，却自己守了一夜，又是何故？这一夜，我想明白了一个问题：梁三起自杀是为了替人隐瞒秘密，而这个人应该就是孟东老。我决定开棺。什么？楼里建坟？怎么可能？卢县尉弄错了吧？此坟确实让人难以置信，可事实就是如此。开棺并非小事，故特请县令允许，并且我还怀疑孟东老没死，且极有可能就是碎尸案的真凶。极有可能？就并非是板上钉钉嘛。像这种有违律制良俗的事，可要谨慎啊！况且，众生堂所在的那条街在局县属最繁华的。现在如果让人知道宅子里有座坟，那整条街还不转眼就荒凉了吗？此事传扬出去，本县令官运何在？是啊，卢凌风。卢贤弟，我求求你了，这件事如果闹大了，我恐怕是真的要丢官了。若孟东老之坟无鬼，我卢凌风愿意承担一切责任。若县令执意阻止开棺，我就只能与你去南州刺史面前理论。不是你，哎呀，只是不要吓到百姓，最好也不要把消息传出去。卢贤弟，还要想个万全之策呀。众生堂有猫妖作祟，官府捉妖，50分烧，为防邪灵弥散，
百姓暂避。猫妖不猫妖的，咱不知道，但这众生堂确实猫多。是啊，每日都能看到一群猫在那墙头上相互追逐。这新来的卢县尉可真厉害，连猫妖都敢捉，可不像先前那些官儿。他那宅子进都不敢进。不可啊！不可呀！陆县尉，看在我舅舅给那么多人治过病的份上，就保全了这个坟吧。让开！县令已准开坟，若再阻拦，横刀无情。陆县尉，雷县令，陆县尉，不可呀！不可呀！不可呀！开！陆林峰，若我舅舅在里边，我必搞得你身败名裂。要不你再想想，孟老怪确实怪，但也许他真的死了呢。飞鹰郡，叫谁呢？此时不可动摇军心。卢凌风，相信自己。陆县尉，猫妖已诛灭。你们刚才烧的是什么呀？啊，回县令，是拿稻草制作的巨型猫状物，烧起来烟火不小呢。哦，好，开棺！舅舅啊，我还说对不起你呀，没能保住你的坟墓。陆凌风，你不得好死！陆县尉，你不是说里面没人吗？师兄，洛阳一别，再见面，竟是阴阳两隔。舅舅，不对，这不是孟老怪。老飞，何出此言？这就是一具骨头架子而已。死人化作白骨，岂是这个样子？而且，这分明是一个身体修长的女子骨架。你小子也跟着孟老怪学医多年，也不会看不出来吧？的确是女子。薛欢小哥，这栋废弃多年的房子里似有洞口，在前面，就在这儿。
娘啊，我也定不会辜负你的。何人如此大胆？莒县县尉卢凌风。哼，还是来了，知道回来。没想到来得这么早，这么快。孟老怪，你真的还活着？费13，你也来看我了？你忘了？你忘了当年师傅为何将你驱逐？这么多年过去了，你为何还要如此执迷不悟？哼，几十年前你就对不起我，如今到了莒县，还想来教训我？你不该跪下来给我这个师兄认错啊！什么师兄？你这凶犯没有资格教训别人。济世公，别理他。孟东老，这些头颅应该是梁三起给你送来的吧？这个梁三起，我还以为伺候我老头1年腻了，跑了，原来落在你手里了。师傅，您料事如神，果然另有密道。这个暗道是梁三起给你送吃送喝，还有送头颅的吧？你猜对了，医者父母也。我对梁三起有再造之恩，他对我忠心耿耿。你不配称医，医者应悬壶济世，有仁爱之心，而你枉杀无辜，如此狠毒，你会下18层地狱的。小丫头片子，你不觉得我这个暗示就是地狱吗？为了救1000万人，我一人已先下地狱。疯了，疯了！师傅竟然教了你这么个白眼狼，你就是个疯子！孟东老，40年前，只有17岁的管子驹，也是惨死于你手。是，那姑娘如花似玉。你为何碎尸？我要留下完整的骨架，探研医术，注写古经，以救众人。40年了，我每日都给他烧香。如今啊，我把它装在了我的棺材里，就是替众生感激他。半年前，为了专心攻破头病，我服下了自制的药，可暂避气息，7日后复生。我这个外甥还算孝顺，真把我埋在了这阁楼当中。那面前的这副尸骨，应该就是惠娘的吧？是，梁三起是唯一知道真相的人，可他是个色鬼，只知道找那些美貌的女子。我要的是有头病的，他找的，我一个都不满意。幸好，他来了。那日我饿极了，从通道上去，潜回众生堂，想在药库里猫到天黑，再出去找吃的。没想到，我想通过他，一定会找到治好头疾的方法。我会完成我的头痛术，让它千古流传。丢弃石宝与寺院，是为了寻求心理安慰。你们这2个当官的，
我给你们个造福百姓的机会。不都是秋后问斩吗？你们就把这儿改成个牢狱，每天随便给我点吃的。明年秋天，我定可完成头痛书。到那时候，你们就给我孟东老建一座庙，牌匾写上“在世华佗”。怎么？你们觉得我不配有庙？我告诉你们，1000年后，人们一定会津津乐道于我的著作。谁会在乎我曾经是个人命犯？你罪大恶极，恐怕等不到明年秋天了。师傅，孟东老已被正法，蓟县百姓人人拍手称快。翟良为孟东老收了尸。是我在上宝州里的公文中，力陈孟东老罪大恶极，当从速处决。我这样做，到底对不对？你怀疑自己做错了？我在想，若是苏明，他最终会如何选择？听说你要走，也该走了，都待了1个多月了。义兄一个人在南州，姬氏公跟薛环都不能回去，只有我回去了。老费如何不能？莒县既无好酒，也没有像老少相携那样的佳肴。这1个月，姬氏公在忙什么？你不知道？好多了，药不能停，连吃3日，针灸还要接着扎，隔日1次。你先到隔壁针室等着，我一会儿亲自给你扎针。多谢神医了，多谢神医。费神医，费神医，费神医！你怎么来了？回刀呢？我爹全好了，今天连续宰了3头猪，这会儿正要去吃请呢。喝酒？啊，喝酒他怎么不叫上我呀？就是让我来请您的。请客的这位啊，也是您给治好的头病。啊，还有这个，我爹让我给您的，新鲜，一会儿您一定要多吃点啊。我肯定会的。师傅，您喝尽兴，晚上我和小七一起去接你。行行行。多谢费医师。不敢当，不敢当。嗨，区小事不值一提呀，弄这么一个匾，这不太好吧？我2人的头病都犯了好几年了，半个月您就给医好了，您就是在世华佗呀！两郡郎中啊，您就把匾收下吧，收下，收下吧，收下吧。费英志，这个名字听着真别扭。可以想象，
年轻时候的济世公长得一定配得上这个名字。没想到这个混迹于长安鬼市的飞机师，竟是药王嫡子，更没想到他会跟着我下，并且治好局县百姓的偷窃。这世上的缘分之妙啊，妙不可言。好像陪你一起南下的，不止济世公一个人吧？缘分确实妙不可言，错过了就不会再有了。比如今天。今天？瞧把你吓的！今天是我的生日。道尽世间情，恩为念，缘为心。河山不休，翻云覆雨。山伏荆棘道，为愿求安息，为正义。就要出局县了，你只能送我到这儿来。前面都是官道了，近来凶顽扫除，乾坤又一来了，小姐定会平安无恙。有中郎将相随，自是平安无恙。我刚才想说，我只能送到这儿。人是只能送到这儿了，但若心能一路相随，我自平安无恙。将情浪花尽这好风景，冉冉正气，是心有所依。吁，卢县尉回来了。县令刚才找您来着，好像挺急。哦。雷县令，叶县城，有何急事？卢县尉，你还是自己看看吧。为何罢黜我官职？这上面都写着，以猫妖之说蛊惑百姓。是何人搞的刁状？熊刺史在信里也没有写得太清楚，但好像并不是有人告状，而是朝廷的意思。长安。一路平安，卢县尉，一路平安，一路平安呐！卢县尉，一路平安啊！一路平安，卢县尉，一路平安，平安，保重卢县尉，一路平安，一路平安。卢县尉，一路平安。贤弟，在局县这2个月，雷某受益匪浅，由衷敬佩。今后雷某为官1日，必为民做事。卢兄，你正直无私，智勇双全。今日虽被罢官，但终有柳暗花明之时。卢县尉，就此别过，就此别过。卢县尉对我局县有恩，我等拜别。卢县尉，一路
县父老，山高水远，就此